接下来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风热咳嗽在临床当中该如何治疗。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多采用这种疏风清热、宣肺止咳法。那最具有代表的方子，也是温病调变当中的方子——桑菊饮。这个方子呢，在我以前的科普当中也给大家介绍过。桑叶、菊花、薄荷、连翘具有这种疏风清热的功效。前胡、杏仁、桔梗、甘草具有这种清降肺气的祛痰止咳的作用。那方中呢还有芦根芦根的作用也非常的好，因为我们知道这个热邪容易耗伤我们津液，芦根呢在这里头实际上就是清热化痰、生津的作用。在临床当中，如果有些辩证也跟大家介绍一下，比如说你口渴的特别厉害，特别的想喝水，喝水之后也不能缓解，同时呢还出现这种发热特别严重的表现。那桑菊饮在去热、清泻肺热的功效方面可能弱了一些，此时呢，您可以加一些，比如说金银花、银翘、黄芪、鱼腥草，加强这种清肺热、化痰邪的作用。如果嗓子特别疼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是由于这个热邪上攻导致的，这个时候可以加射干、牛蒡子、青果，达到一个清咽利喉的功效。如果口干的特别严重，可能芦根呢这个功效呢达不到了，我们可以加一些南沙参、天花粉，加强这种清热生津的作用。